接下来就请那个我们的新科立委永明那他是我的同事我们很替他高兴。可是呢，我们其实现在也正在头痛，就是说下来学习的课不知道怎么办。好吧，那个永明，不过你已经成为我们未来监督的对象。你要分级。刚才协商过要回去教政治学。这个黄老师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啊。那今天很高兴来这边。那我想我就按照这个提纲尝试回答一些问题。其实刚才我想很多人会关心说时代力量这次选举的这个我们自己的评价如何那黄国昌昨天有讲其实我们本来预期希望能到10个百分点就是在政党票这一块。那区域其实符合我们的预期就是3席那虽然邱显智这一席并没有上不过我们当时的评估大概就是区域3席。那我们有个期待，就是希望我们在不分区能有5席那为什么会希望有这个8席其实前面刘老师也讲到，主要是立法院的委员会有8个委员会，我们希望我们每个委员会都能有人参与否则我们现在只有5席的情况之下，那这个花蝴蝶状况就会发生那这个是被迫的就是说我们没办法在每个委员会里面都有人那选举的结果是不是真的有被靠击票挤掉一些？是的那这个一方面我们的选举的判断，还有就是本党希望创造新的选举文化，所以当有党在告急的时候，我们并没有采取怎样的措施。那另外当然也是因为我们在区域立委的选举上面必须跟民党合作所以我们希望维持至少在选前维持一个和谐的关系不过这本来就零和游戏他们席次增加，我们席次又减少所以我们判断因为告急的关系，我们大概调2到3席那开票的时候大家也知道，最后我们在争我们不分区的第3席是在跟亲民党争因为我们跟他政党票大概差5万票而已所以各位从这个角度来看就知道说，其实对于新的政党或所谓第3势力，其实政党票是相当重要的那未来的国会改革里面，政党票由于政党不分区的席次是不是扩张其实我都同意这个左水兄的看法席次增加，其实对于这些新兴的势力，其实空间是会比较大否则单一席次，尤其目前的单一席次的结构之下，我们3个区域的候选人虽然选得很漂亮也变成媒体的焦点，可是事实上选举是非常辛苦的这个因为对手都是这个资深的连任非常久的立委那第二个来谈一下，就是说进入国会以后，其实时代力量一开始就主张希望政党协商制度能限缩到最小的范围为什么我们这样认为其实昨天选完以后，其实就有一些立委表态要选院长那虽然后来发新闻稿说没有这个态度因为蔡英文说要谦卑那民党为什么在选举的后期选前10天，其实所有的重兵全部放在政党票，就是要扩张立法院的席次我觉得这跟台湾的宪政体制有个性质很像，就是说所有的总统其实都想要控制立法院这个无论是国民党或民进党，从李登辉、陈水扁、马英九时代都是这样那所以我会认为说，为什么选前10天所有重点对象不是其他的总统候选人，反而是在政党票上面我那时候还开玩笑说，我们果然变成重要的政党因为我们变成这个民党这个选战的焦点那我觉得对立法院控制会变成很多总统执政的一个关心的重点所以各位可以发现，立法院院长非常重要。第二个，选前谈的议长中立化这个前面2位先进讲到，这个院长是不是应该退出这个党政运作我个人认为那不是重点只要是政党协商制度一直持续下去，而且各位翻立法委员职权行使法就可以知道，政党协商是必须院长跟或副院长来召集院长不在的时候那其实从来没有副院长召集过因为院长都不愿意让副院长来做这件事为什么？因为他的权力非常大所以各位可以想想看，为什么委
党协商。为什么院长的权力这么大？因为院长不是主持会议而已，他最重要是能召集政党协商。就算院长退出政党运作的平台，如果院长有自己的 political agenda， 有自己的政治议程，他这个总统可能会觉得院长完全失控。所以我觉得这对民党执政，虽然国会的席次增加，更有信心来控制未来的政治议程。可是总统跟院长之间的关系，我觉得这个是制度性的，没办法解决的问题。那时代力量建议是把政党协商制度缩小、缩限院长的政治角色。那当然，在选前很多辩论里面，我们都被批评说政党协商是对小党好啊，你为什么这个什么，这个不领这个情啊？不会，按照中医院很多学者研究，其实政党协商制度最后还是大党在主导这个议程。那反而在这个过程里面限缩委员跟委员会的角色，比如说以会计法这个会计法为什么修成那样？所有投票的委员都不需要为这个法案负责任，因为所有的委员都把责任推给政党协商，所以所有的委员、现任委员在选举的时候都不会受到挑战。我们过去在美国政治里面讲，他过去的投票记录，比如McCain在波斯湾战争的投票记录会被拿出来检验。希拉蕊在小布希的时候，他的立场作为一个参议员的立场会被拿出来检验。在台湾选举里面完全不需要，为什么？因为所有委员都把这个问题丢给政党协商，他完全不需要负责，虽然是他投票决定。不过形势比人强这个我们其实并没有如预期那当然邱显智也没选上，所以这个黄国昌昨天表示，就是说如果政党协商，我们还是会参与的可是我们希望至少能做到公开透明的部分可是我还是呼应前面两位先进的看法，国会改革在未来最重要。可是从时代力量的立场来看，其实政党协商是最核心的问题。如果不能解决这个问题，委员会的功能还是会被萎缩，委员个人的专业角色也不会被期待。我想这是那另外第三势力的未来虽然我们这次遇到告急，不过我们也很高兴，就有70几万票在这个风雨飘摇之间还是挺我们那表示这些对时代力量认同是非常坚定的。那如果再把这个台联的2.5，这个绿色盟的2.5加起来，其实各位可以发现，在民党强力告急的情况下，其实还有12点多的选民，其实还是持续的支持这些第三势力。我想时代力量在下个阶段应该是要整合的各个，也不算整合，不能用整合整合这个第三势力会不喜欢应该说合作在未来的地方选举里面，能让这12%的选票更聚集然后在未来的地方议会能展现出这个地方政治的代表因为这个是蛮重要各位只要看桃园这个不是这个孙大千赵振宇的表现，大家就知道这个赵振宇其实是从议会表现出发的在大家都不重视，而且也不是像本党3位明星这样受到媒体的注意可是一举败这个孙大千，各位就知道这个其实地方草根政治的经营，其实对第三势力还有新政党是相当重要。这个我们也会作为本党未来工作的重点。不过有很多媒体可能想问，就是说关于这个多数党阻隔的问题我当然知道说这是一个政治操作的议题所以蔡主席就把它回掉了可是我觉得民进党因为拥有国会多数，我觉得民众对他的期待会非常高除了回掉这样一个政治操作之外，我觉得应该更进一步的积极来谈怎么处理这个空窗期的问题比如说交接条例那更重要的是蔡主席以后任满，不论是连任还是会遇到这个所谓空窗期的问题当然民党会很高兴说未来会永续执政所以交给的都是自己的不过我认为以我们现在单一席次这样结构之下，未来这种政治海啸8年发生一次不是不可能就是说8年前民党的处境，其实各位现在看到这个国民党就会遇到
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其实尝试久安之计，其实我是呼应刚才林委员就说，是不是有一个比较大而完整的宪政改革制度，比如选举的时程、选举的制度，这些东西是不是应该一起做规划？那我现在比较担心的是，因为维持现状这个帽子，会不会不只是罩在两岸关系上面，也会是罩在宪改上面？我觉得这是下个会期各政党参与的时候可以讨论的重点。谢谢。永明，其实国会改革这一次很难得的成为一个选举很重要的一个他政党这个辩论的一个重点。那当然党团协商是很多人讨论的。那其实我一直觉得说，假如我们委员会能够专业化的话，这个党团协商自然会有做法。如果委员会不专业的话呢，那党团协商要弱化就很困难。那我想要理清一下，就是说时代力量不会是执政联盟，所以不会有所谓参与组阁这个事情，至少我们党一开始的意向应该这样。不过选后我们还没有开会。那时代力量未来是一个内造性政党，也就是说我们党的领导核心会是在国会里面。我想这跟目前几个政党或传统政党比较不一样。所以党主席一定是从立法委员里面产生，所以我那时候就很担心，我上次没选上就我们就要换党主席，阿莲他成功了，所以我们当然不是说他就是下一党，因为我们会有这个，所以做一个内造政党的形态，我们会把力量集中在这个国会里面所以那在国会里面，所谓进步大联盟的概念，所以我前面要讲不是执政联盟。那所谓进步大联盟的概念，我觉得是根据议题而来比如说，接下来使用有提到政党法，关于不当党产的处理，我上有提到这个政权交接条例。那我们选前也常谈到的这个两岸监督条例，两岸协议的监督条例。那比如说我们比较站在民间版的立场。以及我们刚才有提到关于这个立法委员职权行使法政党协商的内容，那这些我们都会有提出主张，也就是说，这些可能跟民党改革的方向会是一致的，可是内容上面可能会有一些差异比如说我们民间版的立场，两岸协议监督条例民党的立场，那这个会不会对未来即将执政的民党，他会觉得对方有一些困难？那这个在上面我们可能就会就表示我们的立场跟看法所以这个进步大联盟的概念也不是一个一个固定的应该是根据个别法案来讨论那整个会期的政治的议程，我相信以民党的席次它是可以完全控制。不过当然我们也会我们提出我们的看法至于刚才有提到这个立法院正副院长的选举，我想我们应该也不会参与因为我们人数实在太少又有人去当副院长，那这个人就更少那当然我们也不觉得我们必须要去参与。不过刚才各位几位提的这个改革的方式比如说陈教授提的，这个院长应该正副院长选举应该有政签发表会，这还蛮符合我们的理解不过这个是会提出来，我觉得这种党团形成之后才会进一步讨论。那我觉得周子瑜事件的影响，原本大家以为这是选举两岸议题不会是一个核心议题，虽然有马习会，可是在选前各位可以看到那个气氛。可周子瑜又把两岸议题带进来，那对国民党重创。所以我在别的场合有提到说，那国民党这个所谓亲中的路线，在未来会不会受到很大的压制所以压制就是说，这个政治市场里面、选票市场里面，这个市场亲中的市场会越来越小周子瑜事件是一个很清楚的案例，虽然很多人讲突发，可是这样国民党在选校，如果亲中的市场是越来越窄那很多人说，我那时候主张说，国民党是不是应该改名叫台湾国民党那很多人说，改名能解决问题吗改名不能解决问题
那把中国国民党这个中国拿下来，哦，搞不好可以解决一点问题，所以这是我的一个理解，对于台湾政治，那可能这也会影响到两岸关系，北京对台湾这个整个政治发展的理解，那这是大概我的简单回应。